咳嗽到后面痊愈期，可是后面还有一点点尾巴怎么办？很简单，你们家厨房救了你。在冷咳的阶段，我们要做的就是要暖肺，家里的生姜跟红枣拿来泡茶，效果很好。热咳呢，我们要把这个痰排出来，那我们要借助的更简单的冬瓜汤、丝瓜汤、白萝卜汤，然后甚至一些莲藕汤，效果都很不错。燥咳呢，那我们就要润燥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找一些咻咻娘娘的东西，可以滚溜气管的呢，比方说莲藕啦、山药、白木耳，甚至还可以泡一点点的蜂蜜水给他们来做润燥的作用。